高雄寿山动物园呢有一只13岁的非洲狮宝，伊最近是直直咧放血了，所以动物园甲这屏东科技大学是来合作，透过上新的断层扫描来配合国内唯一一台300公斤的检查平台，顺利甲这个狮宝甲检查。也若目前这只狮仔也已经登去到动物园来观察啦。 4个查甫人做规对车顶看看，甲一卡铁人啊搬落来，大家动作拢真细致，因为人啊内底关的是一只非洲狮宝布雷，准备要送入去检查室做电脑断层检查。寿山动物园表示，已经13回布雷，8月份小煞出现血尿甲阴道分泌物无正常的状况，因为园区的电工无在调对这款大型动物做详细检查，因此就甲屏科大动物病院合作，送来屏东做全新的健康检查，可以全身的去扫描它，就是3D 立体的整个器官的构造跟它的疾病的状况这样子。那因为大型动物在麻醉的时候，我们会非常需要很多的人力，像搬运啊，或者是有一些摆位啊。 狮仔把最好势了后，就可以倒去检查平台顶端，准备送入去做电脑断层。屏科大表示，这台电脑断层到过才拄买，配合的检查平台会当承受300公斤重，是国内兽医界唯一一台，轻轻松松就会当对101公斤重的非洲狮做检查。包括老师、学生、兽医师，拢总出动22位工作人员，大家分工合作，透过影像的判断来评估进一步的治疗方式。原先我们最担心的是子宫蓄脓，那因为它是属于比较急症的部分，可能就要当场手术做处理。但是检查影像结果看起来似乎不太像子宫蓄脓，有可能是子宫阴道长了一些东西。动物园表示，车口挖道的时阵完成检查，但布雷麻醉较退，就起行回来寿山。目前布雷食食、活动力拢正常。今仔日早起冒出来电视区甲游客见面，等待检查报告出来了后，会甲屏科大讨论做进一步的治疗。记者柯秉生、柯家族、柯超勇综合报道。